心来变卦，要留要离拢是拖磨。如今的我是要安怎？酒醉的人，酒醉的人，敢是上大？甘愿用酒，甘愿用酒安慰着我。心来变卦，不是我无心肝。秋丽公伯啊，拜托的啦，我秀莲甲秀官哦，我到即摆拢找拢无，你别甲阮保庇一下，甲阮支持一下啦吼。啊，这母啊，我挂归去哦，我去别拨一下杯啦吼。啊，秋丽公伯。多谢你哦，多谢你，我赶紧哦，还找着秀官甲秀莲，多谢你哦，多谢，多谢。哎，还有遐个面相面相，哟，哪样呢？哎，我哥呢？秀莲是你哦，秀莲啊，秀莲，阿婆。表哥，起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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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起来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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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起Thank you.
醒了，醒了，，孩子，不，那几杯北宋。孩子健不健康？是男的还是女的？他是。你放心啦，囡仔已经好了。你起来干什么？没用去了，秀官，你打开档案秀出来，今晚不是叮当。哎，对了，秀官，你秀出来了没？没叮当的了哈。哈娜，你是一路破白痴哦！你那叮当的工作那个脾气哦，我麻烦的，你知不？你看，安尼啦，你家己都自身难保啊，是要安怎过看囡仔？你现在都无看我的囡，到底看的囡是安怎？是不是无够讲卫生？伊破相，我真清明，一家一手，无论哪里，莫跟我讲啊！你跟我讲哦，我的囝到底是安怎？是安怎？乖啦，恁囝哦，活古锥的呢，安尼白泡泡哦，安尼哦，一个脚腿安尼活结实，阿妈后面安尼个加一撮，唔知偌好诶。有够古锥的，嘿啦，就医生讲伊黄疸啊，黄疸哦，爱放伫迄个保险箱的啦，哈，放个保险，不是保险箱啦，是着保保温箱啦。对啦，保温箱啦，即嘛哦，护士拢在甲顾呢，听哦，黄疸啊较好了，阿姆着抱来抱你看。安娜，
么时阵通看阮囝？已经第五天啊。秀娟，那个孩子，孩子。妈，我已经住院五六天了，你们一直不让我看小孩一眼，一直说他在保温箱，我要去看他，你们不让我去，到底什么事情瞒着我？秀娟，关于孩子的事情，我是啊，强哎，不，小娟，爸，你告诉我好不好？你没跟我哄我啦，我的工作已经在要换，明仔载就来拆线。我起码是在问我，阮囝到底是安怎？想到逐摆用着囡仔的代志，恁大家都拢爱吞吞吐吐。爸，到底是怎么回事嘛？我是你女儿，你告诉我好不好？事情的真相我早晚要知道的，我求求你，你告诉我好不好？小娟，你的孩子，不，告诉他，早晚他会知道的。你的孩子已经死了。感情的花如我是如拖磨，你想囡仔背过我也要来死，爸，你不要开玩笑，你不要骗我，我不相信，我不相信。秀娟，这是事实。秀娟，你得面对现实。你俩女婿，孩子现在死了不能复生，你面对现实。为了这个家，你得替你感觉。为了我，你来好好发誓。你一定要好好活下去。要重新再结婚的，不会再站起来。就骗你，孩子。妈，我有去骗是谁骗的？你去骗别人了，昨天。好，孩子，起码你让我，不要来，我弄完了。自己心情要，你让我，不要站起来。孩子，你一定要站起来。孩子，听爸爸的话，站起来。孩子，你听得懂吗？不要再难过了，一定要站起来，一定要站起来。你们骗我，骗我！秀娟，我这样，秀娟，我跟你哪辈呀？我们两个成婚掉，我们两个成婚掉，秀官，我们两个，我们两个闹掰呀，我们两个成婚掉，秀官，快点，秀官，秀官，先找路回来，秀官。哎，哪老婆娘，我刚滚，谁哩？我知啦，跟我妈想要生同款。我唔是安尼讲啊，就算讲唔是妈想要生。天亮。你食饭冇？要困吗？对对哦，我来找。哎，看囡仔。你的囝无去，我有啥物关系啊？你想要怎我才找囝？天亮，你不是讲你代志办好，谁应该来找你？我，你哪里无路用啊？阿伟，办件代志办袂好。阿伟，天亮，我讲好嘛？你哪里搞错了？阿伟，天亮，阿伟，天亮，你门在里面，天亮，阿伟要你判，伊袂好好照顾咱囝，你来捧菜，咱到店来办位好不好？你赶紧来捧菜好不好？哈？你干啥？你囝无离我家，你囝无伊嘛袂来找我，要取消你等于取消，莫当我只取消等于。我拜托你，你是外国人，我讲话你听无？
前卡早你有心的时候，我就一直叫你把囡仔提掉。我今晚哪有可能讲你洗落了有空给囡仔抱走？我头个歹哦！你看到囡仔，你就改变主意啊！你看到囡仔一个嘴对吧？所以囡仔是你负责，囡仔是你抱的啦，对不？是你抱。天亮，天亮，天亮，我就辛苦，就把这个囡仔生落来，你莫爱给伊抱走啊！你爱给囡仔养我，我无囡仔我袂落去。啊！哎呦，小乖，小乖啊！笨逼啊！你笨逼啊！来来，你吃，你吃你呀！啊！你唔吃囝，你先啊！你一个查甫，跟你爸一个查甫人啊！你死小你啊！你死你死！你逃跑我呀！走走走！你别靠在你娘家，去传一个笑来，我叫我别乱走。卖了我下步，还下西下去，先把这个笑传水啊！等你。看不了，不要去！秀春，你不是说要看你的孩子吗？好，我带你去。跟佛祖走了。跟佛祖走了。我跟你说过了。孩子已经死了，秀全，你要面对这个事实。秀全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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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听爸爸说几句话好。错误既然已经发生了，但是我们还可以挽回，我们从头再来过。重新做人，秀珍，我了解你的心情。你孩子死了，你心疼你的孩子，但是你有没有想想，我也心疼我的孩子。你有没有替我想想，秀珍？孩子死了，这是个事实啊，不要再去想了。都来过，孩子，不要再想，好不好？孩子，爸爸的岁数大了，没有几天好活了，你就不要再折磨我了，好不好？没有，孩子没有死，孩子怎么可能会死嘛？你骗我嘛？孩子没有死，真的没有死，不可能会死的，这是事实。孩子明明就是事实，怎么会死呢？去吧，阿爸，阿爸，我死了，哭了，加心了，加心了，你真的没有，不会死，不会死的。醒醒吧，孩子。我也怕爸爸，就
什么啊？孩子啊！是真的也好，是假的也罢，是秘密的话，拢真好听。是真情也好，是虚情也罢，有人来作伴，卡也孤单。一生一求，着幸福的生活，天边海角，外远外苦嘛惊。人世间是啥人上好行？感情无伴，有钱嘛无卡怎？